要驼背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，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关注的家人们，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我现在直播的是哈哈班。
关注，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多吃红烧肉，没有肉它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怎么减肚子？做做腹肌，做做腹肌，还有多拉伸、平板支撑。对，25届的艺考生，好的，林甲和小可两个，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一会儿多吃外卖，多熬夜，情况不允许，不允许他吃外卖。妹子眼睛这么大，对，天宇眼睛比较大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我们早上和晚上都有直播，大家把关注点上。是吗？意思他有备用机是吧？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没有点关注的家人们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感谢送出的小星星。
对，开练了，欢迎大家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
关注进来的家人们，帮忙点点赞。那个热身是他们自己练的组合，没有视频。感谢关注。
歌曲，听歌识曲一下。欢迎大家，没有点关注的家人们左上角点点关注，大家帮忙分享一下直播间。关注，大家帮忙刷击评论、点点赞、分享一下直播间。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朋友请点点关注。阳光现在开始。
忘点点赞。广播体操歌踢腿。感谢关注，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是小艺考吗？不是，是大艺考。感谢关注。人家穿的大袜，你啥也没穿。我把鞋给你。今天压腿吗？刚刚已经压过了。感谢关注。18个小时，这有点过分了吧？没有没有。感谢送出的小星星。要玩青蛙爬吗？不一定，青不青蛙爬不是我说的算的。我不是主课老师。他腿踢的，因为他们脚趾尖要夹着丝巾，不能让它掉。抓这个丝巾是为了训练他们脚趾尖的意识。因为他们现在不绷脚，目前压了吗？刚刚压腿了，已经压过了。好开心呀，哥哥！欢迎大家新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双击屏幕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什么时候压腿？已经压过腿了，刚刚。来，都让我们再陪他踢了。他自己踢。来，小腿。
谢送出的墨镜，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黑瘦了，有胖的没有？欢迎大家。什么？如果没有你女儿，赶紧把直播关了。什么意思？我们的家长都会在直播间观看他们孩子上课的情况，直播也是为了让他们更好的了解孩子上课。胖鸭腿会比较费力一点，肉比较个子鸡。欢迎大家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瘦的软度要好点，那确实是有些稍微胖一点的软度比较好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老师看看你，不看老师，看大家。跳舞还是要瘦的才行，当然了，会让他们控制一下饮食。感谢关注。欢迎大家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这个是云小班。这个踢的还可以，当然了，当然可以，点点赞。欢迎大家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后背还可以再漂亮点，对，训练他们后背的意识有待加强。
晚上要上晚工。凭啥要叫人家胖子？对，有一个个来了稍微有点微胖的孩子，等到考试的时候都瘦下来了，都会瘦的。练体能吗？练了，最后快下课的时候练。感谢关注，想看那个1.75米的小姐姐。减肥的嘛，他们不需要减肥，已经很瘦了。他们是来考大学的。对，练了肯定有用，不练才没用。练都不练，怎么知道有没有用？大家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感觉一个个五大三粗，那就是我拍摄角度不好。天天这个能打架吗？不能打架，但是能保证你不被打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，大家帮忙分享一下直播间。穿深色衣服，深色衣服会显瘦一点。对，25届的艺考生。手机有点卡。
动作下不去，他们一开始也是下不去，后来慢慢练的，总有个过程的。他以为是艺考的，就是艺考的，准备艺考生。全趴横叉去，顺带屁股上叠个沙袋，然后请个王。这个他们明天起不来了就。膝盖不疼，不疼。地板挺软的，不会硌到他们膝盖。
以现在讲究科学的训练，不会一味的让他们压呀撕呀。都踩，那还行吧，他
快乐着。是很
哈哈班，初三晚工才是哈哈班。感谢关注。1.6了，1.6了。看看第一。
来，第一视角，让你们看一下第一视角，让你们看一下第一视角。学生真是，学生不尊严，学生不尊严。
要过年了。右边走一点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这意义在哪儿？就是撕他们很差，不是专业的不知道，确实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关注的家人们，左上角点点关注。第一个最受罪，为了他们的横叉能下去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大家帮忙双击屏幕点点赞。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，明天早上和晚上也有直播。这是哪个班？云小班。进来的家人们帮忙双击屏幕点点赞，点点关注。叠罗汉，欢迎大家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把左上角关注点一点，我们每天早上和晚上都有直播。第一个崩溃了，看看第一个，第一个好点了。我靠，这后劲怎么这么大？第一个好点了，不哭了，不流泪了，一说又哭了。好，这个也哭了。小小雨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男班明天晚上播。第一个怎么搬哭了？第一个在最里面最疼了。关注，干嘛要哭？疼哭了要。
且送出的小心心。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明天早上和晚上都还有直播，大家把左上角关注点上。零基础，他们都是零基础的学生。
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明天早上和晚上还有直播，大家把关注点一点。这是哪个班？现在直播的是云小班。
关注的家人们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感谢送出的你最好看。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帮忙点点关注。感谢关注进来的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怎么瘦大腿和小腿？要学会正确的踢腿的发力点，就是踢腿的时候要用脚背去带，如果用脚背带的话，大腿会越踢越细。感谢关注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双击屏幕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成年人有对应的训练方法。没有男学生吗？有，我们是男女分班连的，明天晚上直播男生。他们都是训练集训半年参加艺考。直播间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
点关注，进来的家人们左上角点点关注，明天早上和晚上还有直播。点亮粉丝团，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
构在山西运城，山西运城飞黄舞蹈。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小一口，大一口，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，有点关注的左上角点点关注。哪届的？二五届的艺考生，欢迎大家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不在这个班，这个是云小班，霸王在哈哈班。是鲤鱼班。是哪里的？山西运城，山西运城盐湖区。关注，进来的家人们帮忙点点赞。
其他人，好吧。早上和晚上都有直播，大家把左上角关注点一点。明天早上是另一个班播，对，播笔听。大家把左上角关注点一点，我们准备下播啦。没有点关注的家人们，左上角点点关注。明天早上和晚上都有直播。要上班？晚班。
准备下播喽，大家把关注点一点，明天早上8:30准时直播。